肥位于巢湖北岸，是安徽省省会，全省政治、经济、文化中心，全国重要的科教基地和区域性交通枢纽。滨湖地区紧邻五大淡水湖之一的巢湖，坐拥190多平方公里的丰饶土地，生态条件十分优越。开发建设滨湖新区是合肥市委市政府贯彻安徽省第八次党代会战略部署，落实141城市空间发展战略的重要举措，标志着合肥从此由环城时代步入滨湖时代。滨湖新区规划以科学发展观为指导，以合肥市城市总体规划和土地利用规划为依据，突出以人为本、城乡统筹、生态环境建设，将建设成为商务金融、行政办公、旅游会展为主导功能，文化体育、科技教育、研发创意为特性功能，生活服务、商贸物流为支撑功能的多元复合互动的综合性城市新区。滨湖新区依照核心引领、纵轴推进、横向延展的总体思路，分片分期建设。四片包括大围片区、北部高铁站片区、中部落港片区和南部盐湖片区，其中南部盐湖片区是滨湖新区的主体，着力打造生态开放的现代化新城区，树立城市新形象。功能配置贯彻主导明确、适度混合的策略，形成九重洞天的特色格局，包括启动区、中央商务区、行政文化区、会展中心区、金融后台服务区、休闲度假区、主题游乐区、体育活动区和生态居住区，塑造城湖共生的生态体系，打造国家生态建设示范区。十五里河、塘溪河充分利用生态补水和中水回用，银万溪大别山水库优质水、巢湖深处水和再生水厂循环水，构建两片三带的绿化网络，确保滨湖新区水更清、树更绿、环境更美。采用绿带连环的城市公共空间体系，串联外湖、内湖、河流和绿廊，创造城水交融的生态环境。倡导 TOD 和绿色交通，建设国家节约集约用地示范区，公交优先，建设以轨道交通、快速公交 BRT 为骨架的快速交通网络，城市公共服务中心、居住站点便捷联系，实现无缝连接，专用的自行车车道、林荫大道和步行街连接各级公园、社区中心、学校和商业中心，形成安全便捷、健康活力和人气聚集的慢行网络。新区通过方格网道路、综合交通优化、立体城市开发、CBD 功能混合配置、社区中心一体化和基础设施走廊等接地方式，全面实践集约用地新模式。采用两级中心模式，建设和谐安居的绿色社区，探索新型规划建设与社区管理一体化模式，集约建设完善的社区公共服务体系，片区级中心服务人口约10至15万人，形成集片区城市公园、公共服务、交通转换为一体的区域核心，为周边的居民提供全面的生活保障和社会管理设施。小区集中心服务半径500米，结合交通站点，集中布置小区绿化公园及配套教育等设施，为1至1.5万居民提供一站式的便民商业服务。空间塑造依托自然水体，营造三重水景，分别以外湖、内湖、河流为主线，力求塑造多样水岸风貌，创造生动滨水空间。外湖作为水城门户的一重水景，着眼于滨湖岸线的建设，商业办公、文化娱乐、度假休闲、观光游乐等多样功能沿岸展开，实现湖城共生的理想模式。水线、岸线、
天际轮廓线所勾画的滨湖风景线，显示出新合肥大气雄伟的整体形象与气质。第二重水景誉为水城客厅，以内湖的形式承载文化展示等功能，独具地方韵味的徽派建筑临水而建，彰显出合肥悠久深远的文化底蕴。第三重水景为水城后院，以三产和人居为题，各类居住社区沿水而建，展现出一片祥和景象。启动区作为新区建设的战略支点，是引导沿湖片区发展的重要地段，以群众利益优先、基础设施优先、社会事业优先和营造人气优先的四个优先原则为指导，迅速形成一流的集教育、医疗、商业、文化、居住和生态于一体的极具吸引力的重点开发区域，构筑滨湖新区建设的引爆点和示范点。滨湖新区完善的城市功能、现代的城市形象、优美的城市环境，标志着合肥的城市建设正朝着国际化、现代化水准迈进。未来的合肥将以滨湖新区为最佳载体，以高昂的姿态威立于长三角地区，在合肥的城市发展史上写下更为辉煌的篇章。